让我再感受一会儿，试一下。风扇加上矿泉水瓶，制冷效果堪比空调，连北京大学的保送生都出来站台，说这个是有科学依据的，把空气动能和热能转换的这些理论都搬出来了。那这个东西到底靠不靠谱呢？到底能不能秒变空调呢？走，今天跟着疯子的镜头，咱们一探究竟。我现在就去准备一下道具，咱们马上测它。好，现在道具我就已经准备好了，来，我现在开电试一下啊。我怎么感觉这样照上这个东西风更小了呢？而且它这个风是一股一股的出来。这样一打开，全身都凉爽。我感觉这样子照上这个风小多了。朋友们，让我再感受一会儿，试一下。兄弟们，这玩意儿确实有用啊！它的唯一的用处就是挡风。通过实测和体验，这个东西不靠谱啊！什么秒变空调，简直是吹牛不打草稿，大家不要去试了啊！罩上这个东西之后啊，出风量更小了，反而把风挡住了。什么空气动能学，什么热能转换，都是扯淡，还大学生呢，不知道你们的书都读哪儿去了？哼，白白浪费了我一箱矿泉水。这个东西不靠谱啊！这样舒服多了。